一场小争执竟然让妻子愤然离家，丈夫在冷静之后还是决定亲自去娘家接她回来。但是呢，在她出发的途中，岳丈的电话突然响起。接通电话之后啊，对方是立马传来了岳丈劈头盖脸的斥责，说你这个没有用的家伙，怎么可以欺负我的女儿呢？你当初求婚时的承诺都忘了吗？你说不会让她受一点委屈，现在你给我等着，我会好好收拾你的。岳丈啊，没有给男子任何解释的机会，说完之后就气愤地挂断了电话。那这个丈夫呢，赶紧回拨了过去，但是岳丈不再接听，这让他意识到事情可能比较严重了。岳丈肯定是被激怒了，但是就在此时，他的手机收到了几条新的短信。首先第一封是来自于岳丈的，刚才我说的话你别在意，我是故意在他们面前啊给你打电话的。我们作为男人啊，在家应该多忍耐，遇到矛盾时呢，应该更加的宽容。那第二封短信是来自于岳母的，亲爱的女婿，我不知道你们之间为什么吵架，但是夫妻之间啊，偶尔有摩擦是很正常的，就像是牙齿有时候也会咬到舌头。你父亲的话呢，只是气头上说的，你不要放在心上。第三封啊，是小舅子发来的，我刚给我姐转了1200块钱，让她打车回家，剩下的钱呢，你们两个人啊一起出去好好吃顿饭，看看电影，坐下来好好谈谈，你哄哄我姐，事情啊就会过去的，别再吵架了。第四封呢，则是妻子发来的，我爸很生气，还说要找你算账呢。看这情况啊，你要是过来肯定会吃亏的，所以呢就先别过来了，你就在家等我，我很快就会回去的。家人们，那你们认为这一家人的处理方式是否值得我们学习呢？